观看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我是幻之，我们的节目正在金视频 APP 上同步直播。说到状元，您肯定不陌生啊。从我国古代隋朝开始，统治阶级通过设立各种科目，采取分科取士的办法，公开考试来选拔官吏。在这场考试当中，成绩最优秀、排名最靠前的那一位，我们就称之为状元。古往今来，关于状元的成语有很多，比如说连中三元，啊，一举成名、独占鳌头啊，等等等等，表达的都是对啊这种科举制中成绩优异者的，尤其是状元的赞誉和向往。当然，这些都是形容。考中状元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咱们最多呢也就是在影视剧当中看到过演绎的版本。那么真实的状元是什么样的呢？考中以后人生又将会有怎样的变化呢？咱们今天就来说说古代状元的那些个事儿。首先，状元高中之后是什么样的场景，咱们把时间拉回到公元1505年，那是明朝。明朝弘治18年3月18，那一天，北京城紫禁城内皇宫内院一派庄严肃穆，太和殿下文武百官分列两侧，在他们的后边则是刚刚通过了科举考试的新科进士，一片鼓乐声中，皇帝驾到，升坐龙椅，群臣山呼万岁。接着礼部官员捧出钦定的金榜，宣布考取进士者的姓名、籍贯和成绩名次。新科进士听到传唱之后，走到中间的御道站定，向皇帝叩拜谢恩，迎接殿试榜。其中状元的位置就正好站在第一块御道石的正中，这块御道石上镌刻着一只巨鳌，状元的双脚踏于鳌头之上。这个场景你就想着吧，意气风发，风光无限呢。成语独占鳌头就这么来的。那天独占鳌头的状元呢，就叫做顾鼎臣。他专心致志地听着皇上赐予他进士及第的称号，状元及第啊，内心是五味杂陈啊。为什么这么说呢？这顾鼎臣出生于明朝的成化9年，童年过得并不幸福。传说他是一个私生子，出生不久之后就被遗弃了，是一个开磨坊的人家收养了他。虽然出身贫贱，可是顾鼎臣天资聪颖，年纪不大就能够跟私塾老师当堂对对联啊，让老师啧啧称奇。那个时候的他心里很明白，改变自己命运的途径只有一个啊，只有一条，那就是通过科举考试，中得进士。当然，拿到状元就能成为明朝政府的官员。如今10年寒窗苦读，总算是熬出头来了呀！10年，28岁的顾鼎臣，就这么以一甲第一名的优异成绩，在明朝的科举考试中脱颖而出，从此仕途生涯一帆风顺，官职从最初的翰林院修撰，一直做到了文渊阁大学士。除了在紫禁城内独占鳌头风光无限之外，中了状元的他啊，这个考生回到自己的家乡，那也是啊，按照这个春晚的说法，那彩旗招展，鞭炮齐鸣啊。一般来说呀，地方官员会在当地最热闹的街道举行隆重的庆祝仪式，新科状元披红挂彩，骑着高头大马在路上行进，四周敲锣打鼓，鞭炮齐鸣，是好不热闹。状元的家人们那也忙得不亦乐乎啊，大排筵宴，接受乡亲们的道贺道喜，然后将一块写有钦点状元及第的匾额高高的挂在厅堂之上，以示荣耀。怎么样，听起来有没有那种光宗耀祖的感觉啊？事实上也确实如此啊。你要知道，在中国科举史上有数以百万计的举人和10多万名的进士，而作为这个庞大知识分子之巅峰的状元郎屈指可数。
据考证，从唐高祖武德五年的第一位状元算起，到清光绪十三年最后一位，这1283年间只产生了500多名状元。为什么这么少？因为想要考中状元实在太难了。拿明清两代来举例，状元的产生要经过同试、乡试、会试和殿试四个环节。同试也叫县试，是最初步的选拔，参加同试的考生被称为同生，在同试当中合格的考生被称为生员，也就是人们常说的秀才。考上秀才之后呢，就可以进行乡试了。乡试上榜以后，那就是举人呐。然后所有的举人要统一去到京师，参加在京师举行的会试。如果这一关也过了，则被称为贡试。而到了这一步呢，其实已经就是决赛圈了。所有贡试将面临的步入仕途之前的最后一次考试呢，就叫殿试。那么在殿试当中排完名之后，你就可以称为进士。在殿试成绩揭晓的那一天，那些个名字排名下来啊，会写在皇榜之上，成语金榜题名就从这儿来的。这些皇榜上的进士分为三个等级啊，称为三鼎甲。一甲这个级别只有三个合格者，第三名叫探花，第二名叫榜眼，第一名就是状元郎。你想想看，这么复杂的考试流程，再加上如此之高的淘汰率，能有多少人坚持下来呢？也正是因为每一关闯下来都不容易，才有了《儒林外史》当中范进中举的故事。他可考了20多回，一直到54岁才考中了举人呢，啊，走上人生巅峰。所以得知喜讯之后，他高兴的一下子就失心疯了。有观众可能会说，这范进是小说人物，当不了真的。好，那说一个真实的故事。那是在1826年，也就是清道光六年，一场会试在北京举行。那天大清早，考生们就陆续来到考场报到，等候主考官一一点名。当主考官念的一个叫做陆从云的人名的时候，发现迟迟无人响应。抬头一看呢，主考官吓了一跳，只见一位白发苍苍的老人正颤颤巍巍的，向着主考官慢慢走过来。主考官上前一问呢，更是大吃一惊啊！原来这位老人，他就是陆从云，已经103岁了。主考官心想，这个岁数了，啊，还在考会试，这老爷子恐怕很难有机会得中进士了吧？要说起来，这位主考官还挺好心啊，他把这个情况就赶紧汇报给了皇帝，道光皇帝。道光听了这事儿也很感动啊。当即就赐给陆从云老爷子啊一个国子监司业的官衔。那么陆从云的经历可以说是那个年代中国读书人追求功名的一个缩影吧。当然也不是说每一个进士或者说通过科举考试是吧获取功名的人都那么艰难啊，也有一些幸运儿啊。怎么个幸运法呢？咱们下节说。十年寒窗一朝功成，这背后有哪些不为人知的故事？锦鲤附体的幸运状元最终表现如何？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一个读书人要考取进士，属实不易，能够拿下状元，那简直，这个几率比你买彩票中大奖估计也差不多了。那么宋代大文豪苏洵，也就是苏轼和苏辙的爸爸，就曾经发出过莫道登科易，老夫如登天的感慨。然而并不是每一位进士甚至状元的成功之路都是一样的。其中有这么一位状元，状元不是进士，是状元，就进士的顶级状元，被人们称之为最幸运的考生。用咱们现在的话来说，锦鲤附体，这怎么回事？回到当时，那是在公元1760年，也就是乾隆朝的25年的一天夜里，大半个紫禁城都已经陷入了沉寂，但军机处里仍然是灯影幢幢。谁在那儿啊？刚刚通过会试的一个叫做毕沅的考生，他正在军机处值班整理皇上刚刚批阅完的奏折。等到天亮，他就要去参加由皇上亲自主持的殿试了。
前头提了，这个殿试是科举考试当中最后一个环节，也是决定考生最终名次的一场考试。如此重要的考试前夜，毕沅为什么还在这儿熬夜值班呢？难道他不怕第二天考砸了吗？其实当时的毕沅也很担心，虽然在之前的像同试、乡试和会试当中，出色的毕沅都取得了很好的成绩，可是毕竟前几次考试注重的都是答卷内容，而殿试更加严格，不仅要看答卷内容，更要考量考生的书法。偏偏这个书法呀，是毕沅的弱项。关于明清时期科举考试对于书法的要求呢，在这儿给您解释一下。那会儿科举考试要求考生必须使用管格体答卷。管格体是什么呢？管格体就是方正乌黑，大小一律，是明清官方书体，也是评估考生答卷水平非常关键的标准之一。正当毕沅为自己第二天殿试惴惴不安的时候，原本应该跟他在一起军机处值班的两位同乡，叫朱重光和童凤三走了进来。毕沅刚要开口想问为什么这两个人到现在才来值班，朱重光就抢先对毕沅说了，说明天就要参加殿试了，我们回去准备一下，今晚值班的事儿啊，就你来代劳吧。听了这话，毕沅很惊讶，奇怪，明天我也考试啊，我也需要准备啊。朱重光和童凤三就笑了，说我俩书法都比你好，有机会进一甲前三名，你书法那么差，顶多考一个二甲三甲的进士啊，单靠这一晚呢你也练不出来了，所以干脆啊，你呀就在这替我们值班吧。这话正巧就触动了毕沅的这个心里的情绪，想想自己出身书香门第，是吧，不到六岁就开始背四书五经，是吧，论学识论文章我自己都没问题，唯一的弱点就是管格体写得不够好，如今就要殿试了，确实进一甲前三名可能性不大，不如就成全了同乡吧。于是为人比较老实敦厚的毕沅就让两位同乡回去休息准备，自己独自承担了值班的工作。同乡走后，毕沅继续整理着皇帝刚刚批阅完的奏折，突然一个不小心把其中一本掉地上了，赶紧捡起来吧，打开看看有没有破损，不经意间就看了一眼其中的内容，跟您说，就是这个不经意的举动接下来即将改变毕沅的一生。毕沅看到里边写的是一篇关于新疆屯田事宜的奏章，乾隆皇帝呢亲笔在上面做了御批，看来对这件事情是非常重视。长夜漫漫呢，好学的毕沅将这份奏折是反复看了好几遍，还特意查阅了一些关于屯田的资料，很快这一夜就过去了。第二天，毕沅和其他考生一起进了殿试考场，值了一夜班的毕沅呢脸上带着明显的倦意啊，黑眼圈啊，肿眼泡啊，那你可以去想象了当考试的试卷发下来的时候什么黑眼圈啊，什么肿眼泡啊，什么暗淡无光的眼睛啊，瞬间不见了，眼前一亮怎么了？原来这一年的殿试考题不是别的，正是关于新疆屯田的内容。你想啊，一般的这些考生平时那都是两耳不闻窗外事啊，一心只读圣贤书，哪里听说过什么叫屯田呢？所以呢，大部分人一个个是抓耳挠腮，不知道从哪里写起。而此时的毕沅，您可以想见了，胸有成竹，他看到那个屯田的奏折，对新疆屯田问题有了一些个了解，多年积累下来的文字功底在这一刻相辅相成，文思泉涌，答得特别顺手。没过多久啊，他就交卷了。卷子交上去以后，先由阅卷大臣审阅。毕沅的文章虽然得到了阅卷大臣们的一致好评，可是还是那个老问题，书法差点意思结果被排在了二甲第一名传炉也就是全场的第四名。当然这个名次还是暂时的，最终的名次决定权在皇上那儿。四天之后，所有的卷子都交到了乾隆皇帝手里。乾隆在看前三份卷子的时候连连摇头难道阅卷大臣公认的前三名就没有令乾隆满意的吗？您再往下看，乾隆看到第四张卷子的时候，他态度变了，边看边点头。他发现这份卷子跟前三篇比较起来是议论妥帖，很有自己独到的见解，甚至有一些想法竟然跟朕的想法很相近呢。顿时之间龙颜大悦，当即就把这份考卷点为状元。
考上状元的毕沅被任命为了翰林院的编修，官从六品，正式步入了仕途。官场上的毕沅呢，也表现得非常优异，在担任陕西布政使期间，带领百姓开垦荒地，搞水利建设，在他的指导之下，当地经济有了很大的发展。毕沅呢，也在短短几年之内被升为了湖广总督，正二品衔。咱把时间倒回到毕沅值班的那一晚，如果不是不小心奏折掉地上了，如果掉下来的这个奏折写的不是关于新疆屯田的这个事儿，如果不是毕沅好学钻研去查阅资料，因为他也不知道第二天考什么呀，啊，那最终的结果，我们说不知道如何啊，其实我能知道，肯定不是状元，至少因为字写的不好。所以说这种锦鲤附体的幸运儿啊，极少数，极少数。即便像毕沅这样，你有幸看到了这个相关的资料的啊内容的，也得有十年啊十数年甚至数十年寒窗苦读的积累，才能够一朝功成名就。那么，成为状元是不是只有读书这条路呢？也不是，还有一条路径，什么呀？下节说。除了苦读之外，还有什么方法可以高中状元呢？历史上唯一一位女状元出现在哪个时期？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无论你是幸运还是普通啊，想要独占鳌头，都必须得付出超人的艰辛和努力。不过，如果读书这条路走不通的话，还有一条路或许可以尝试，什么呀？你练武啊，古代很多习武之人啊，也能够凭借自己精湛的武艺，在武举考场上一显身手，最后力争武状元。武状元是怎么考的呢？来，我们来了解一下。那是公元1196年，也就是南宋的庆元二年，南宋京城临安张灯结彩，分外热闹。为什么呢？朝廷举行武举考试的时间就要到了，全国各地的习武之人都汇聚到了临安城准备应考，所有人都翘首以盼谁会是这一年的武状元。那么首先要进行的就是策论考试，也就是要求考生写一篇文章。有观众要问了，不是说好武状元吗？为什么上来就写文章啊？哎，这可能跟南宋时期的特殊情况有关。南宋时期北方的金国势力非常大，已经与南宋政权呢形成了对峙的局面了。当时宋宁宗赵匡急于选拔人才来抵抗金国的威胁，在那种情况之下呢，你只会拳脚功夫已经不符合国家对人才的需求了。所以那年武状元选拔的标准是以策问定去留，以弓马定高下。也就是说，你或许不用十年寒窗苦读，但是要在兵法和战略方面有扎实的功底，才有可能被朝廷选中。这一年呢，恰好有一个出身书香门第的考生叫周虎。这个周虎不但饱读诗书啊，写了一手好字，他武艺也非常高强，文武双全。在很多只会舞刀弄枪的武生们啊，为这个策论考试伤透脑筋的时候，只有周虎淡定从容，不慌不忙地答着卷子。很快他就把自己想到的抗金对策写成了一篇文章，博得了主考官的好评。结果不用多说呀，这轮考试考生周虎以优异的成绩胜出。那么接下来射箭啊，还有武术等等考试内容，对于从小呢就习武的周虎来说，那也是非常简单。他凭着扎实的功底，出色的表现，节节胜利，最终拔得头筹，成为了这一年的武状元。考中状元之后，周虎很快就被朝廷派到了河州，也就是今天的安徽省和县一带，担任河州知州的职务。公元1206年，也就是南宋的开禧二年，金兵攻打河州，当时河州城内守兵不足2000人，敌强我弱，有人就提议撤兵自保吧。但周虎不为所动，把全城的青壮年组织起来，跟士兵一起轮流坚守城池，最终军民人人奋勇，前赴后继，众志成城，击退了金兵30多次进攻，杀死金军将领10余人，最终成功守住了城池。周虎也因此成为了南宋出色的抗金将领。故事说到这儿，有观众可能说了，在中国延续了近1300年的科举制度，只属于男人嘛，对不对？登科及第这件事情跟女人好像没什么关系啊。哎，此话言之尚早，在清代还真就出过一位女状元。
还有这回事儿啊？那是在1851年1月，由洪秀全、杨秀清领导的太平天国运动爆发，这是清朝历史上规模最大的一次农民起义。太平天国建立初期呢，急需扩纳人才，便举行了科举考试。不同于以往的是呢，在科举考试的基础之上，太平天国增加了女科考试，凡是读过书的女子均可报名。在当年报名应考的200多名女考生当中，有一位出身书香世家的名叫傅善祥的考生。那场科考的试题为唯女子与小人为难养也。看到考题的傅善祥想起了自己年幼读书的时候常听到女子读书无用的说法，心中不平，于是就列举了自古以来很多贤淑女子和才女的典故，否定女子难养的论调。那文章写的字字珠玑，洋洋洒洒写下1万多字，最后傅善祥的这篇文章脱颖而出，获得了洪秀全和阅卷官员的一致好评，成为了中国科举史上首位的女状元。后来傅善祥被太平天国政权委以重用，然而没过多久太平天国运动失败，中国历史上再也没有出现过女科科举考试，傅善祥也因此成为了历史上唯一一位女状元。照这么看呢，科举制虽然严苛，但无疑是封建时代所能采取的相对公平的人才选拔方式。那么后来是为什么又取消了呢？当然有原因。首先一个，舞弊太严重了。尽管为了防止舞弊，朝廷采用了各种办法，比如说搜身呐，要求考生早早的到达考场，只能穿拆了缝的衣服和单层鞋袜进入考场前要解开头发脱下外衣防止夹带，还有考试用具也有规定，像是砚台不许过厚，毛笔的笔管要镂空等等，甚至连考生带进场的干粮都要切开查看。即便是这样，到了清朝末年，这科考舞弊还是层出不穷。更重要的是呢，当时的考试内容或者说考试的这个方法吧，已经非常僵化了，毫无实际意义的八股文比拼，科举考试已经大大阻碍了社会的发展。1905年，清朝的光绪皇帝下诏力挺科举，以广学教，自此在中国实行了1000多年的科举考试制度被完全废除了。好，今天节目就是这些。关注栏目的官方抖音号和微信公众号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您不仅可以观看往期精彩节目的视频，还可以参加各种线上线下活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